等我要去晒衣服的时候，我妈又咳嗽了，像这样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我就很慌张的问我妈，你怎么又咳嗽了？我妈就很讨人厌的说，小心我踹你哦，她要踹我，她要踹一个关心她的女儿。好伤心，我做错了什么？我只是关心她咳嗽，她就要踹我，我好伤心啊！她不是个好妈妈，我要揍她。结果我反而被揍，她揍得很惨，我伤心，我讨厌她。我又在装可爱了。好了，在刚刚装可爱的同时，